是我看错字吗？啊，睡觉睡觉睡觉，睡到明天中午，睡觉结束一天。好了，睡觉睡觉睡觉。为什么会被拒绝啊？他不是说太好了吗？难道是一个 客套话打枪我？来得挺早，来啦来啦！哎，我可不可以把我另外一个搭档换掉啊？还没玩过这个铺，这个铺我可以玩什么？哦，泳池跳方块游戏，和林英和红叶，哦是 easy 和红叶玩拔河，邀请红叶。啊，可以邀请啊！那我要邀请那个啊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要邀请慧香，慧香，我可以直接邀请慧香吗？林英没有很喜欢啊，不行欸，好像不行，好吧，那换成慧香也可以，邀请红叶，邀请红叶，红叶来帮。おはよう、今日も楽しもうね。今早。请问可以跟我搭档吗，大姐姐？喜欢你的紫马尾。那这个马尾怎么长得很像毛笔字？某些人常常会被打枪。啊，不玩呢、欸！哇靠！拽杀喂，你拽杀喂！刚刚不是被我？哇塞！拒绝我哎、欸！我打爆他，死定了。有磁方块，干爆你哦！你死定了。小跳跃是短按，大跳跃是长按。哦，可以了，各位来了来了，这是预告片里面很有名的哦。按钮已开始，所以是小按嘛哦。啊靠！哦，是这样子。为什么我按我常按到了是不是？再次挑战看看。哎哎哎，靠这啊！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我懂了，懂了，懂了，懂了。长按、短按、长按、短按、长按。哎、欸，啊，所以我可以直接跳两格，对不对？你看，假设我直接跳两格，哎、欸，不行哦，不能直接跳两格哦。所以不能逃假波、哦。我想说拿出我一个高端的技巧。嘿，嘿，过啦过啦啊、哦！给太少了吧？可，我还没准备好啊！他只要按一下下，他就判定是长按呢、欸，很容易那个长按，嘿，短按，长按，长按，嘿，嘿，嘿，啊，我知道怎么玩了，我知道怎么玩了，我知道怎么玩，啊，来来来，换个，他有拔河，他还有拔河。哎，可是跟林英玩拔河，好了，拔河一下，拔河一下，大量报酬哎、欸，这我还不玩个，拉扯绳索放开动作，连按是从失衡状态哦，这感觉没什么技术哎、欸。哎、欸、，What the fuck？ 啊，为什么？不能太大哦！我知道了，我知道是一个钓鱼的概念啊，钓鱼，钓鱼。为什么他我会我？啊哈哈！哥还不一个神拉扯？哎！为什么肩带会掉？这个游戏为什么肩带会掉啊？是不是材质不好啊？这个游戏是不是材质越烂的衣服越贵啊？人家还想再玩，不如来我房间，我们房间有游泳池，啊，只能玩两次。今天玩得普普通通，哦，所以是
要在白天的时候增加一个好感度啦。扎克送给玛丽罗斯的礼物，刚刚有送过礼物，但是我来攻略一下慧香。慧香，拜托，跟我在一起好吗？为什么这个都没有出现东西啊？是有 bug。各位，我们用岛主模式去赚一下钱，帮他买个新衣服看看啊、哦。继续用 poker 洗钱哦。所以是我要花钱买那种很烂的衣服，例如什么60万可以买到一个纸扎的衣服，80万可以买到那个顶新卫家做的衣服，哇！然后可能一遇到水就会融化，什么巧克力糖衣，然后掉到水里面就会融化，是这种概念吗？前往赌场，白天的时候先去买防晒的。我们先赚个钱哦，赚个钱。来，我终于知道为什么其他台都一直在这个画面了。其实他们好像没有，我看其他台也没有很认真在这个在玩这个海边的游戏，都是在赌场，因为没钱。我觉得他们一定比我这一胚好像还蛮大的，对不对？还在加大，你们到底是多想要我破产啊？好了，接受。拜托不要31000！他们到底的牌是多好啊？我接受不就要跟到33500？我觉得他们牌超好，40000！可能他的牌力超好的哦，跟了如果又输又是一个87啊。五万呢？好了，算了啦，我就不信。好难哦，这游戏好难哦。我们只能靠运动赚钱了吗？唉，太好烂了。这个投降是赔多少钱啊？好烂的牌啊！我们是不是一个妹都把不到了？真的要破产了，最后一把了。我连4000我都不能下，只能离开桌面。了不起哦，玩100的嘛。最悲惨的人生。这可不可以独挡啊？这游戏，这游戏可以独挡对吧？反正我也没什么进度啊，其实除了拍照之外，我们好像没有什么进度哎。真的是生气，1700。我来放个89，来拼个3500，根本就那个啊！来拼了啊！剩1000块，我们就可以认真玩游戏了，认真体验非赌博的游戏了啊！来。跟你说啊，最神就这把啦！依照我多年玩游戏的经验啊，是不是？这个牌是好，决定投降。好难哦！还有转盘，还有1000块坐车回家。好了，我们要留1000块了。我们就把仅有的财产，1000块可以买什么？
好像连乳液都要5000块哎。承接的是我们有接到任务吗？接下来看看正在放松的那个。哎，好了，我们这个只能靠玩游戏赚钱啦。明天就回家。他说观看放松的女孩到底是什么意思？到底要不要独打？不要独打。反正14天嘛，一下就结束了。在女孩模式下，从地点选单中选。可是没有放松啊。哦，待会看一下放。哦，我懂了。那现在睡觉嘛，我没钱了，睡觉了。没钱只能睡觉了。我们待会去看一下放松是不是有剧情。被自己养的妹妹剥皮。怎么不来啊？难道是大姨妈不来？哦，是铃音拆火。太穷被拆火是吗？难道被看穿了？难道是因为我们输到没钱，所以铃音就离开了？旅馆的赌场有个不可告人的重大秘密，每到深夜，有个只有手持本大爷发行的票券者才能入场。属于本大爷女孩的特殊表演秘密秀，超 VIP 的赌场才能拿到这种客人才能拿到这种票券。应该是跟我们没有关系哦，跟我没有关系。是不是可以观看放松的女孩啊？看一下。那我们观看放松的有没有慧香啊？慧香，好，放松，我们可以自体放松哦。那就来个玛丽放松，松一下。刚输成这样，是该松一下。哦，女孩哦，是白天才能买哦，哦，是这个时候才能买啊，哦，那我各位，我们还有30万了，别难过，我们还有三十哦，怎么掉？该不会他肩带又掉了？肩带难道又掉了吗？他这个字哪真的是中国字的肩带哎，每而且都是掉左边哎，我严格怀疑他后面是绑不起来的。啊，10000块，各位赚到10000块了，我们一个偷窥拿到10000块啊。100经验值，我们放松一次就好了，放松一次，移动，移动，这边有商店吗？哦，这边有商店，所以女孩这个时候就可以买，啊，34万啊，我还是很有钱的哦，博曼猫，索玛丽猫，那50万，阿比尼。不是猫咪系列，但我觉得原本那套比较好看。都是猫系列，东方家猫，这可以买排球，可以买防晒乳吗？买个防晒乳，防晒乳是他自己擦是不是？我们不能帮他擦是不是？那就来个防晒乳。那么便宜，买个深蓝色，然后觉得都还好哎，好一点的都很贵哎，我再赌，我觉得要输，要喷光了，先离开，我们还有什么没有玩到？啊，那个碰碰好像没有玩到，顶屁屁，来，顶个屁屁先。欸，我刚刚买了那个乳液，它啊，买了那个防晒，它不会擦。哎，我想弱攻击，闪避途中强攻击，闪避，侧身垫步，靠，好像很难欸。我试试看啊。勝負よ。負けよ。お願いします。始め。喂，等。神顶，
我还顶到底。哎呀，我还很有天分的。移动中。这个感觉腰会扭到。要顶哦，要顶哦，要。喂，这游戏真的会被 ban 哦，我觉得。哎呀，果然这个我有天分啊！我要转一下视角，不不，让我看一下，都不给看。直落三，看到没有？有人家出马就是这么简单啊！好，感谢斗内，感谢 WBS 的两美金。哎，我发现我是这个哎，顶屁屁达人。任何人只要有1200万就可以参加慈善扑克牌大赛。友好度超烂，根本没有那个。哦，沙滩抢旗稍微上升。哦，可以女生送女生礼物哦。那我们送惠香，送惠香礼物，送她防晒霜啊。但是我没有把它包装成我喜欢的颜色哎，我北蓝，大家送送看哦，不管送送看。Konnichiwa，哦，这个有点大啊。啊，我是说后面的那个椅子蛮大的，就把乐趣留到最后。为什么不现场拆开来用呢？啊，送个礼物时间就不够。我们如果把女生的钱输完，她会不会讨厌我啊？小人打电话给我，我接一下。再等一下，我弄个东西。给大家看那个视角哈。完全忽略抖内内容，我有看到啦，其实我有看到。等一下，放有人敲我，动一下，马上好，马上。我明天开始要播那个。要开始播 SF2， 大家有空可以来看 SF2。 今天24号，主要是在赌场钱输光光啊，所以其实是不是其实我靠游戏也是可以赚到钱的。可是游戏是只赚10000块，真的是要买到数十万的东西根本超难的。这游戏应该没有18禁啊，18禁但是不会露点，18禁但是不会露点，就是裸露但是没有到露点，露点的话可能要直接玩别的游戏了。好，弄好了，继续。惠香会送回礼耶，惠香竟然有送回礼耶！观看衣柜，他送什么给我们？我们的惠香好感度已经上来了，是不是？他送什么给我们？还是啊，观看持有物品，他们也会送我们礼物哦。哦，要先打开哦。玛丽罗斯的喜好度讨厌，好笑。惠香送我们什么？普通防晒霜，普通。讨厌细红飞盘。哦，将防晒霜涂抹在身上，我还不来一个涂抹？怎么没有涂抹动画？怎么没有涂抹的动画？我变40万了、欸。
那我明天就可以玩了。好，我不要赌了，不要赌，我要去玩游戏。明天我就可以那个。涂抹都没有那个哎、欸，我看一下现在有什么任务。我们选出现中，大概右下角，在饭店好好的，哎、欸，可不要跑掉。明天也尽兴的玩乐，那我们就直接休息，是不是？这是什么样的那个、啊？这是直接睡觉，是不是？那就直接睡觉了。我也是不太敢赌了啦，刚刚钱输成这样。真的氪金了哦，钱被多了也没有没有，那是因为女孩子的钱跟岛主的钱是分开来。哎，达成任务，真的达成任务了。我一万块，所以其实只要完成任务，然后就会得到岛主经验，享受娱乐活动或写真便可获得扎克币。写真哦。哎，我40万是不是可以买一些泳衣了啊？看一下、喔，来看一下，四川好像有一些还可以的泳衣耶。接到这个是40万，然后还有什么40万？就这套40万，这套肩带会不会掉啊？这个50万的也很正啊，还是我们存个50万买这套？其实这边看都没有很正，要他穿上去才有感觉的。我可不可以试穿啊？不行。哦，靠！长发要100万，你坑我啊！剪个头发100，把它放下100万呢、欸？他一开始看我也觉得像 illusion， 但实际玩我觉得还是跟 illusion 有差、啊。50万，我再存个钱好了，再存个钱。可爱的杂货，可爱的杂货是什么？哦，可以买来送人。好，有点贵。可是我买来送人，我才能够邀请他们，对不对？看一下，我还是先存钱。我来找一下惠香，惠香，你在哪里？邀请惠香，拜托，惠香的好感度已经提升。这个主摇有点厉害、欸。哎，不是好感度满了吗？不会是因为我们穷吧？怎么办？哦，女孩子的小秘密。哦，答应了，答应了。太好了，我跟你讲，两大女主角都在我们队伍里面了，应该不会动不动就那个了吧？哎，防晒霜 A 失效，我会变黑是不是？欸、我看一下沙滩抢旗是什么。哦，啊，可以这样子哦。那跟穗慧香玩沙滩抢旗，还没有玩过沙滩抢旗。开始奔，哦，就是跑步而已嘛。哦、飞扑是圈啊、哦，来来来。这个我的一个三维大小，我应该会跑得比较快吧？哎、欸、哎、欸，为什么？为什么是我提早跑了？是不是？等一下，屁啦！这样就结束了？靠腰？为什么直接输掉？哎、欸，我要等他321，是不是？再一次，再一次，神奇！靠，我按到还会偷跑哦！再一次，再一次，好歹警告我一下嘛！其他都没有啊 ！Go go！ 啊靠靠靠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！啊啊！意思啊，不行！结果这一次怕偷跑，反而又慢。好了，算了
算了，没关系啊，反正我们都有妹子可以看嘛，不管赢或输都有妹子可以看。